喉咙痒咳嗽，喉咙痒咳嗽，在火箭的发射现场啊，当火箭升起来的时候啊，发出那个热量啊，发出火团呐、发出热量，这个热量啊，很热啊，灼伤了喉咙啊，灼伤了喉咙再有反冲力啊，反冲的风力啊，也压到了喉咙这边，然后产生极大推力啊，哇，把火箭推出去啊，这么大的力量，压到喉咙这边啊，压到喉咙这边，飞碟就，那火箭就，飞出去了，飞出去了啊，飞出去了啊，地球上一个火箭飞出去，带上一个小小的，那些什么登月设备之类的啊，然后到了月球上啊，是挖矿去了啊，挖完矿怎么回来呢？对呀，挖完矿怎么回来的？难道他们也有火箭放在了那个月球上了？而且还有燃料在那边了，还点火了，点火的时候还氧气够不够呢？氧含量是不是正好呢？你说这几个问题一问以后就感觉好像不对劲哦。他们怎么登月啊？我们想他们可能会成功登月，那这个返回来怎么返回来呢？返回来怎么回来呢？这回来怎么回来呢？这是一个突然就发现这是一个问题啊，很现实的问题，他怎么回来的呢？大家想想这怎么回来的呢？这怎么回来的？尤其以前说的那个登月啊，登月以后就是登了上去以后怎么回来这个问题，大家考虑一下啊，大家考虑一下啊，有奖专门，这怎么回来的？怎么回来的？好，知道了，再见，再见。